据说朝天开枪的子弹落地后能砸死人是真的吗？大家都知道下雨天水滴落下并不会砸死人，要是把水滴换成子弹呢？两位老哥就准备验证这个问题。想知道子弹能不能砸死人，就需要知道物体在空气中下降时重力和空气阻力相互平衡达到的最终速度。为此两位老哥决定去沙漠进行垂直射击实验。在其他人安装设备的时候，杰米老哥首先用玩具枪对着地面来了一下，他发现玩具枪子弹可以射入地底深度7厘米左右。接着他又尝试了手枪，得到数据是15厘米，威力最大的步枪深度30厘米，所以玩具枪是不伤人的。实弹射击落地的弹坑必须超过7厘米才有可能砸死人。一切准备就绪，杰米拉动了手枪扳机，一梭子的子弹升空后，过了大概39秒，工作人员陆续听到子弹落地的声音。不久亚当就找到了第一个弹坑，通过测量深度只有5厘米，就这估计连玩具枪的威力都不如。而且他们发现开枪点和落点的距离大概偏离了100多米，看来气流对子弹落点有很大影响。之后的时间，工作人员又陆续找到了其他的弹坑，最终得到的结果都在5厘米左右。接下来测试步枪，杰米发射了8发子弹，却没人听到子弹落地的声音。他又一猛子连续发射了40发子弹，让子弹飞一会儿，结果还是没有一点动静。因为步枪子弹是手枪子弹高度的两倍，受到气流的影响，整个实验场连一个弹坑都没找到。好在亚当老哥还留了一手，他打算使用气球将步枪子弹带到120米的高度，再用遥控设备丢下子弹。为什么是120米呢？因为之前测试过子弹的终端速度大概在45米每秒，通过公式就能算出子弹下落大概100米就会停止加速。说话间很快气球到达指定高度，实验开始，完美落地。最终他们得到的弹坑深度大概5厘米左右，落地冲击连玩具都不如。看来垂直下落的两种子弹都不会造成致命伤。那么网友所说的真实案例又如何解释呢？两位老哥发现通过手持射击很难做到90度垂直，子弹并不是失去动能自由落地，就如同古代的弓箭并不是水平发射，仰视发出的子弹就有了角度，因此弧形弹道拥有很强的杀伤力。所以落下的子弹能否砸死人，这条留言存在不确定性，但是遇到打枪建议还是躲得远远比较好。谁知道你的点子背不背呢？